这个世界从来不是公平的，很多大杀器只有超级大国才配拥有。这可不光是指核导弹，也包括飞机。第6代战斗机是所有军事武器中的顶尖产品，制造这样一架飞机可比建造一艘航母要难得多。所以英国和日本就像历史上几次出现过的一样，他们又一次联合了起来。不过这次是为了开发第6代战斗机，计划未来取代欧洲的台风战斗机和瑞典的 GS-39 鹰狮战斗机。那他们拿出来的结果是什么样子呢？日本朝三暮四，美帝的 F-35不要了吗？2018年7月，英国在范保罗国际航展上高调展示了新一代战斗机的全尺寸模型，项目名为 BAE 系统公司暴风战斗机。除英国之外，许多欧洲国家也加入进来。英国罗尔斯罗伊斯公司、意大利莱昂纳多斯帕公司、欧洲导弹集团和瑞典萨博公司共同参与了这个项目。加上参与研发的各个中小型企业和研究机构，林林总总加了加码，共有600多个组织参与了这个项目。现在日本也加入了这个团队。日本其实一直在研究下一代战斗机，早在2010年就开始了 FX 计划，并制造出一架技术示范机30 X2 信天翁。不过从 X2 的外貌就可以看出，这只是一架用于实验新技术的飞行测试平台，而远远称不上原型机。这已经是自5代机问世后日本做出的第4个 FX 项目了。之所以日本人如此孜孜不倦，原动力正是来自于美国的立场。美国一直不愿意对日本分享技术，也不愿意给日本颁发制造 F-35战斗机的许可证。而野心勃勃的日本更不只是想简单的购买飞机，以避免丧失制造高端航空器的能力。在这种压力的驱使下，日本人开发出了一个不错的动力系统 XF9 发动机。目前发动机原型机已经进行了台架测试。XF9 发动机整体非常紧凑，这是能够应用于隐身飞机的一个重要特征。同时在增加推力的基础上，实现了20度的推力矢量控制。测试表明 XF9 发动机比 F-15和 F-16装备的通用电气 F110 发动机功率大30倍，在使用加力燃烧时推力超过14吨，与装备在 F-22猛禽上的普惠 F119 发动机相当。这个数字是在测试过程中得到的保守数字，为了便于进一步测试，发动机的运行并没有达到极限。即便如此，14吨的推力明显超过了台风战斗机的 EG200 发动机，它在加力燃烧状态时只有 9.7 吨的推力。XF9 在改进后的定型状态，推力肯定能够比原型机测试时再提高 15% 到 20%， 这就完全可以与 F-35 使用的新一代普惠 F135 发动机相媲美了。而 F135 发动机的推力为19吨。那日本工程师是如何拿到如此出色的成绩的呢？他们已经成功将涡轮入口处的温度提高到1800摄氏度，温度越高，输出的发动机功率就越大。为了应对高温，他们使用了一种新型陶瓷基复合材料来制作涡轮机外壳，这种外壳可以承受更大的热应力，相比之下，旧的镍基合金承受的高温上限为1371摄氏度。除了使用耐高温的新材料外， XF9 在涡轮机的制作过程中还引入了 3D 打印技术。虽然说 3D 打印现在都已经烂大街了，但应用于发动机制造仍然是一个有风险的技术。之前从没有人将 3D 打印技术用于制造发动机的关键部件。但这场赌博得到了回报，由于其可以提高制作的精确性， 3D 打印提高了发动机的可靠性，另一方面还降低了 XF9 的生产成本。正是看到日本在新型发动机方面的成功后，英国伸出了橄榄枝。经过合作洽谈，罗尔斯罗伊斯公司参与到了 XF9 的开发进程中来。英国国防部拨款2.3亿英镑助力 XF9 的测试研发。除了提供技术之外，日本发动机的后续发展无需任何东西，一切都改成英国买单。英国这种突如其来的慷慨大方可不是没有见过世面的凯子，而是来自于很现实的紧迫感。前面我们提到的第6代战斗机暴风项目，由于发动机的问题，已经造成开发进度远远落后于计划，而日本的 XF9 刚好补上这个短板。如果暴风项目团队能与日本工程师的经验相结合，那说不定还真能带来一架完全独特的先进战斗机。暴风战斗机整体使用模块化设计，使新型战斗机可以符合多用途使用的概念，通过简单的改变配置就可以适用各种特定的军事任务。此外，模块化设计也使得部件更换更加简单，大大简化降低了维护成本，同时也便于战斗机在整个服役期间内的现代化升级。暴风战斗机的外形与 F-35、歼-20等战斗机有很大不同，它按照无尾空气动力学设计制造，能够进一步提高战斗机的隐身性能。暴风将安装2台紧凑的 XF9 发动机，可以在有人驾驶和无人驾驶2种模式下进行飞行，这也是第6代战斗机的一个标准特点。
暴风能够集成到北约的 Link-16 作战系统中，可以在指挥机、飞行器、船舰、地面部队之间无障碍地交换数据。顺便提一句 ，Link-16 这样的战术网络必然是未来战争中的制胜关键。战斗中，网络中的每个成员都可以对目标进行探测和捕捉。在定位到目标后，人工智能将帮助选择由哪个成员发起攻击，通过实时分析作战情况，确定目标的类型以及摧毁目标的可用方案。利用人工智能高速的计算速度，综合衡量每个网络成员的弹药类型与目标之间的距离、生存指数等因素，做出最佳选择。此外 ，BAE 系统公司还在开发一个使用 AI 控制的无人机群系统。得益于机体的模块化设计，暴风的武器装备可以根据具体任务而改变。这其中最具未来感的武器就是定向能武器。一架有前途的第6代战斗机必须能够配备激光武器，并能抵御高超音速导弹。而面对高超音速导弹，今天任何国家都没有可靠的反制措施。日本的 FX 计划中，180千瓦的发电机计划就是其中之一。利用超强功率的基载发电机，暴风战斗机就可以装备能量炮或定向能激光武器，以毁伤对方的基载电子设备，使战斗机或导弹失控。因为6代机，大英帝国和日本又走到了一起。这样一来，日本就很有可能不再单独设计自己的6代机，转而加入暴风战斗机的行列。如果英国和日本能够实现成功合作，那接下来德国、法国和西班牙也有可能放弃他们正在开发的 NFG 而加入其中，全新一代欧洲战斗机呼之欲出。不过大国对此笑而不语 ，F-35都已经和歼20面对面了，你们还在这儿玩模型呢？这里是看懂工作室，我们下期见。